650抽，可能吗，兄弟们？时间点调一下啊。来了啊，直接命了。我今天抽这个东西，发现这个武器真的好抽，主要是我根本不带歪的啊，不是，就是根本不带保底的啊，一般50抽就出来了，30抽、40抽啊，50抽，这个话怎么回事？还行，不是保底啊。这完了完了完了，有他，有这个男人，有这个男人在，怎么可能？你做好万全准备。把这男人去了。单抽一发，转个运，然后瞬间接连抽，误切到手。换个地方，换个地方，该出发了。换个不出，我就把自己射出去啊！抽武器出冰本抽什么呀？来了，我们。接盲盒，完了，一把，现在好像加了一个闪过去的画面，哎，以前盲盒是看不到的。应该不会加命定值。我掐指一算啊，事件事件事件，剑来剑来。单手剑吗？叫他单手刀吗？已经三个了，不是两个，兄弟们。哎，这个薄荷，薄荷永远伴随着班尼特的到来。我什么时候齐了呀？老板没有提前抽吧？没有提前抽，哎，刚
双黄经历了什么？为什么突然出这么多？是不是双黄呀？没有抽过，这样看是没抽过的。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给老板一把枪挺好的。